floor.1989年4月初七，镇埔警察公立十七社，利用两桶汽油、一支雷达，结束家己的性命，用实际行动捍卫家己的信念，用死亡希望催生一个自由的新国家。爸爸爸爸爸爸
们就要进行仪式了哈。谢谢，谢谢各位媒体，谢谢。我们先要介绍纽约。郑南榕于1984年创办《自由时代周刊》，高举100%言论自由的标杆，在无数次的查禁、停刊当中，齐齐出刊。在当时仍然封闭的言论环境下。